雅马哈巧格启动异响，多家店铺误诊，车主发起挑战，看我如何应战。这启动也是半死不活的状态，这台车跑了才2万多公里。 难以想象到底经历了什么，都为是来砸我招牌的。根据车主描述，因为根治这个异响，把能想到的地方全部换了个遍，前普利盘、皮带、驱动一套全部换了，甚至发动机里面的凸轮轴、摇臂、气门间隙、掌紧器，通通都没有用，还是一样。油门越大，声音越大，发动机再跑下去，估计就得报废了。我接到这个挑战，拆了它，看我怎么给它搞定它。重新捋一下思路，抛开车主更换那些零件，不要被这些东西给误导了。我听异响是从发动机里面传出来的，咱们首先就要排除传动部分，直接把传动给它断开。确实是新的普利盘，还有这皮带没点毛病。这拆开之后发现了几个严重的问题，来一起看看。外面这个普利盘装不上去，非常卡车，把这儿都磨的全部都是花，说明这个配件严重不对。第二点，启动机完全废了，这边所有连接驱动都已经拆完了，只剩下脚启动连接器，把盖子给它装上去，直接脚启动，看还有没有异响声音。呀哈，还是有异响，听，那100%就是发动机的问题了。检查一下，这活塞看着这么新，连个积碳都没有，钢筒也是没有任何拉伤的痕迹，气门看着也一切正常，进排气门间隙也一切正常。呀哈，我还不信这个邪了，羊毛出现在羊身上，它指定有问题。先别慌，现在还剩正时链条，曲轴没有检查，把这2点检查一下。用手转曲轴，没有任何异响。来吧，问题找到了，给你们看看最终的问题出现在哪里。哎呦，瞅这链条，这都松成啥样子了啊！这马上都要跳齿了的，马上就要断了，感觉直接就顶到头了，拔都拔不出来，放进里面啊，这玩意儿都不参与工作，所以说链条在里面来回碰撞，所以产生的异响，这就是它最终的原因。咱们来验证一下这个问题，用螺丝刀代替这个掌紧器去给它一个力，然后现在打到车，来，现在着车状态，怎么样？是不是没有这个声音了？螺丝刀代替的掌紧器，说明问题就是出现在这儿，没毛病。要想把这个问题彻底解决，就得把链条、链板通通换掉。但是这车换链条必须得把发动机给抬下来。当然，这车已经有10年车龄了，正好趁这一次把里面的密封件通通也给换掉。行，就这么干。发动机全部分解完了，来看它的问题。第一，正时小链，这个是新的，这个是旧的，依次对齐，往这边拉，看。旧的足足比它长2-3公分，你就说这小链在箱体里面它来回不会晃动吗？还有就是它的活塞以及活塞环都有一定的磨损，间隙比较大了，存在冷车有点烧机油的情况，全车油封也是不怎么行了。正好这一次我给它定了全部的原厂件，超级离合器、活塞环、链板还有链条以及这些密封件。现在步骤就是把它们全部给它清洗一遍，再给它组装到一块儿，这个问题全部就解决了。这清洗完之后的效果太漂亮了，跟新的一样。接下来把它们全部装好。一起看看新的小链条换上去之后，掌紧器的长度有多少？最起码有4-5公分长，全顶出来的状态，这就是区别。来启动，看问题有没有解决。哎，这个启动声音才对。听听发动机的状态。不响了，换了那么多东西都没解决，我这一招一针见血，就是这玩意儿造成的。擦，把它们全部装好，暴力测试一下。跑了有30多公里，来听听现在的声音。还是一样的状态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问题已经被解决了。其实有很多车主和同行修车都会陷入一个误区，哪里想他换哪里，盲目的去解决问题。当然，车主心里面还憋屈，你说花了那么多钱，换了一堆件，问题还没有解决。难解决的故障，往往都藏在不起眼的细节里。修车没有捷径，仔细排查，认真对待每一台车，就是对车主最大的负责。你们还有没有疑难杂症问题？打在评论区，我接受这个挑战。